我有一个温州的好朋友，是一个特别憨厚的，而且就是特别忠厚老实的一个人。结果有一次呢，他到深圳，在唱卡拉 OK， 跟我打电话，我说到我家来玩，他说好，我就去那个 K 房啊去找他。我一看那 K 房呢，还有十几个人，都是他们温州的人。我说走啊，他说好。然后我一看下来，大家都站起来了。那十几个人跟着打两辆车。我说这十几个人都要跟着去吗？他说他们得一直跟着我。为啥？温州人特别讲这个宗亲，就是温州人，比如到了欧洲，去一个人就是一帮，对，那个观念。后来我说你就一个人去嘛，他说不行，我到哪儿他们到哪儿，就一起打了不止两个的士了，好几个的士。车队了，车队的。对，到了我们家呢，因为这些人也都特别憨厚，你知道吗？跟着一个大哥，他们也不大跟我打招呼。最后，但是我们家客厅哪能装得下那么多人呢？站吗？对啊，你知道最后那天晚上沦落的结局就是，我们家那个长沙发上这十几个，他那个兄弟就坐在那儿看着电视，什么喝啤酒又吃。我跟他被挤到我们家角落，搬俩小板凳，我们俩在角落这谈话。出去就是一帮兄弟。哎，大家不是说都说就是温州人是中国的犹太人，就说特别会做生意，特别团结，你自成一派啊，然后非常的勤恳。我听的是温州人好像很传统，所以我老觉得温州人特别讲义气，家族啊。温州女的很厉害，家里是不是家里能当，不是说半个家，我觉得她能当一个家，撑起一片天。我曾经遇过一个追我的男生。他就跟我说，我们做目前对别人来说，你就是那个天马行空，你就是在天上飞的那个。然后就说没关系，我就当那条线，我愿意把你放得很远，然后帮需要的时候我再把你拉回来，让你好好休息。我想，好浪漫啊！我有个朋友就这样，他是在某一个外资银行做高管，然后他老公有一年的时间都在家带小孩，然后他那有一天就语重心长的传讯息给我说。你知道我在外面上班一天回来，一开门，老公坐在沙发给我脸色，说：“你知道你女儿功课还没有写吗？”他说：“我真的不想回家。”然后就你不管一管吗？你这么一说，我突然也理解，就你在外面很累很辛苦，受了委屈很累，回家，然后你妈妈在那里就絮絮叨叨念你这也不对那也不对，其实你就很烦躁的。对对对对就我不会的，你要是养活我，你刚回去不给吃饭，你还想吃饭？你太可怕了，这个人。你进门我就给你挂大衣，哎呀，辛苦了，辛苦了，今天太忙了是吧？然后先夸今天你看事业成功，咱们这个家庭对吧？全靠你，全靠你在外边打拼。我帮你打征婚广告，好吧？一折请假，条件一。没饭吃，窦老师。条件二没有饭吃，没有饭吃。条件三不能睡觉。我对你最大的意见就是不爱惜身体。好瘦。哎呀，幸会幸会幸会！啊，我说刚才在电梯里看见一个骨骼清奇之士，那半天就是您呢。骨骼清奇这个词特别适合形容雁荡山。朱老师，我们要换一下，你记到了我的啦。不小心连接在一起，对，没关系。你们俩记一块儿了，我们今天又要组 CP 了吗？来，这个好，一根，这叫一根绳上的蚂蚱。我原来在温州台工作了20年。也是我们同行。我是在90年代的时候去广东新闻台学习。哦，刚那时候听到您的传奇。哎呦，你瞧瞧，处处碰见跟我有缘分的人。广州市人民北路686号。你还记得啊？都我在那儿待了7年啊。我在那儿学习了一段时间。但后来跟您一样，后来去了电视，然后电视的后来被淘汰了，然后我现在就出来做文旅了。那不叫被淘汰，那叫做这个升级。您谦虚了，我还等着你给我们讲讲谢灵运呢。这就是雁荡山了。哦，我们说雁荡三绝，大龙丘、灵岩和灵峰这三个地方称为雁荡三绝，但是大龙丘这次没水，所以我们没有安排。季节原因啊，今年特别干，是可以看到那个沈括的题记啊，是吧？对对对，北宋沈括《梦溪笔谈》《摩崖石刻》。对，所以这也是小点学习这个摩崖石刻之旅啊。写完之后是谁把它刻上去的呢？它有各种形式，
叫书单，有一种书单就是先用那个写上去，先写上去再刻、嗯。也有一种你是在纸上写的，工匠照着刻，工匠上石啊、嗯。哦，这就是灵岩，对，对。还有一个地方是灵峰，灵峰，我们下午去灵峰啊。说它的这个形成，它的岩石是什么岩石？都是流纹岩，整个雁荡山都是流纹岩、嗯。它算是比较特别的，叫破火山。嗯嗯嗯，破火山就是它中间坍塌了。中间坍塌了之后，所以现在它是一个山谷地貌的，所以雁荡山对游客很好的地方是我们，好走，对，我们不用怎么爬，我们基本上在山谷里。嗯。哎、这昨天给我们讲解的郑老师，郑老师好，好像是沈括吧？他在这个《梦溪笔谈》里，他当时看这个地方，他有一个观察，他说这个地方是一个深谷里的层峦叠嶂，就是它山顶的那个高度和那个地面上的高度几乎一样，所以沈括就推断。被水掏空了，当年的水平面就是在这个水平面，所以掏空了之后，这个山都齐同高，就是这个意思。哦，就是他说的确实是这么回事、啊，就是这么回事。所以他们推断谢灵运可能当时没走进来，因为他远远的看不见，对，所以他跟泰山那些大山不一样，远远的看过去你就崇拜他，这儿不是远远的你找不着他，他好像是一个隐士一样、哎。对对对，哎，这个是说的好哈，隐在深谷中的这么一个层峦叠嶂。所以他说。到谷内则森然千霄。我在这里面走，我就老想象我们是谢灵运。谢灵运据说是中国最早的山水诗人，他开创这个山水诗这个这么一脉。嗯，这还有我们温州最长的一副对联。山雁荡，水龙丘，洞石佛，百二峰，拔地凌云，海上名山称第一。没错。下联左展旗，右天柱，后平峡，数千仞，神功鬼斧，灵岩胜景，叹无双。哎呀，说得好，说得好，真的，他说得太绝了，一点都没错。所以就说谢灵运开创这个山水诗啊，也是对仗，山一句，水一句。嗯。你在他那个山水诗里，你就看到像是一个匆匆的旅行者，他就是非常贪婪的在看呢看呢，大碧笼天海，小不宜草树，就是又写大的，然后突然又看见哎这棵树这根草，巨细靡遗的。因为那个年代北方人到南方来，就像涛哥北方到南方，他觉得很新奇。在此之前，我们觉得山是神仙住的地方，一般人不能去，所以那个时候是没有旅行的。就是因为那帮人来了之后开始旅行，然后他意识到原来我们是从大自然中来，我们和这个山水本应是一体的。所以他说池塘生春草，园柳变鸣禽，就是那个树叶上的那个盎然生机和我内心里的那个盎然生机，它是连接到一起的。所以这个谢灵运他是五世纪嘛，但是四世纪的时候，就是公元300来年的时候，就是南渡，他们刚来的时候呢，就是等于北方人啊，看到这个南方这个山水啊，但是那个时候呢，他们还是有，也比较悲哀，怀乡嘛，因为领土的北方被异族被占了嘛，所以《世说新语》里曾经有一个记载，就是他们每到星期天，对，咱说就每到假日就出去玩，出去玩呢，结果一帮这个中原氏族的。哎，有个人说了一句话，就是说风景不输啊，举目有山河之意，就是说啊，这个物是人非啊，就风景还是一样的风景，但是山河已经不是变色了。然后就说这个那些围桌坐的那一座人都相视流泪，嗯，想自己的故乡沦陷了嘛。但是呢，到五世纪，到这个谢灵运，就感觉更加能够纯然的享受，而且他当永嘉。太守嘛，当了一年好像是，对对，一年，就说据说他把这附近所有的山都爬了一遍，都玩遍了，而且甚至他有个什么不同了，你像王羲之他们那个《兰亭集序》啊，是说这些人呢坐在那儿，
看着远处的山，觉得这个林园优美啊，是那么一种观察距离感，或者像陶渊明就是采菊东篱下，悠然见南山，他有点现在的探险者，驴友，他就开始有一种急切的，我要登到峰顶去看，他找那些没有路的地方去，对，专门到这险绝的地方，甚至他发明了就是叫谢公鸡嘛，脚蹬谢公鸡，身蹬青云梯，这是攀岩呢、啊。攀岩，所以您刚才讲这个，实际上他也是在政治上不得意，受到很多挫折，所以有人解释，就是他把本来想用在政治上的那股劲儿啊，都拿来就用在了攀登自然的这个高峰。你可以把那股郁闷之气啊，寄情于山水，转变成攀登自然的寻幽探胜、寻奇探险，对吧？这种冲动。所以为什么那么多的文人喜欢谢灵运？不是因为他开创了山水诗，是因为他开创了一个窗口。他成为我们生活的彼岸。温州有一个人叫刘伯温，刘伯温的，好家伙，他帮朱元璋夺天下的，他就是这么一个人。出去干活的时候很拼很认真很较真儿，然后被辞退了，那就回山林中去。所以我后来觉得刘伯温的他的人格的速成很像是那个打铁的过程，冷一下热一下，出去的时候在社会熔炉里锻造，回来之后浇一瓢冷水，在山林里面冷静冷静，这样这个人才有韧性嘛。对，就跟这个这山水一样，也是不是火和水形成的嘛，交相淬炼是吧，淘洗而成。哎呀，太好了太好了，我看你也是，对不对？没事就到这儿散一散。你这么走过去哈，你就看着他。你就看着他这么走过去，他有一种眩晕感，你被他罩住了，太压迫了，像那个电影，就是突然一下那个镜头一样拉过来，你有点置换的感觉。这个感觉不只是你有，郁达夫也有。郁达夫来这儿住在后面那个灵岩寺，做了一个梦，梦见这个旁边的山呢都是移动的，向自己走来，几乎把自己要压得粉碎。这篇文章叫《雁荡山秋月》。哎呦，跟我的感觉一模一样啊。周老师，你猜一下天柱峰有多高呢？我看这个啊，200米。260米。下午我们要去那个灵峰，灵峰那两个都是270米，这个如果260米的话，我觉得它真的是集体被掏空。它实际是一种天塌地陷。你看我学了一个，你像那个小孔洞，那就是当年那个火山岩里边叫什么球泡。球泡就是你煮粥的时候，然后那个咕嘟咕嘟咕嘟，然后那个粥的那个洞后来破了，它就是这样。形容的好，对，一样的意思，球泡。通过大雁，它承载了人们的寄托的这座山的功能，就是人像远行的大雁一样，需要休整。所以舒婷说，她很喜欢这个山的名字——雁荡山。龙壁洞应该是过去文人集中打卡的地方，因为这么多的摩崖石刻都集中在这一个地方。哦，摩崖石刻，小点儿啊，你的课堂到了啊。哎，你看这个比咱们形容的好多了，神斧化霄鹿鳞甲，就是像这是鬼斧神工才能造成这样的山石啊。洪涛冲击移金海，就是千万年的洪涛把肉都冲走了，所以这个石头是山之骨啊，所以咱们看见的就是山的筋骨啊。哎呦，这是傅增湘啊。对的对的，傅增湘啊，这是大收藏家。是增湘记，而且你看这黄山归来不看岳嘛，但是傅增湘呢
就是从自黄山归，余道绕道来游雁荡山。同游者，海盐、张元济。对，哎呦，张元济就是把鲁迅那一套《二十五史》给编辑出版的人。这边大部分是宋代留下的。哎呦，我们要看看宋代的，这是宋代留下的吗？让我看一看。沈括那个是在这儿吗？找一下。哦，天成灵记、哦、来，小点找找，看你的了。我在那儿，在那儿。沈括，哎呦，沈括，哎，不是就写了沈括俩字吗？对，98年的时候发现了，91年的时候又发现了，连着这处，在我们雁荡山就发现了三处。但是那两处呢，它都写的沈括与王子衿等同游，唯独在我们这个龙鼻洞写下了就俩字儿沈括。哎呀，这个宋人呐、啊，会找地方啊！你看这一面，这就是最典型的龙鳞。这多好看呢，就这面就碑刻的这面岩壁，你看这面就不是这样，到民国他们找不着好地方了，而且都是这种棱蹭的这个造型，是吧？你看周围都不是，跟他旁边的那个石质不一样，对吧？这一片石质最适合碑刻，因为本身就像一片一片的嘛。应该说最早的时候这个龙鳞比现在还要大，上面那一片也都是，只是经过不断的崩落，有的都已经掉了。哦、太美了，哎呦，这片墙要是搁我们家，对吧？一面墙，我他们现在叫什么文化墙？我就跟你说，这是最天生地长的文化墙。你看，这种石头，倪瓒、黄公望画的这个石头，完全就是这个样子的。中国国画完全不是虚构的，他们都是在大自然中见到过这样的形状。那其实这个和咱们现在爱刻的那个到此一游其实是一个意思。到此一游，对、嗯、区别是咱们都没文化，咱们刻到此一游，咱们的祖宗比咱们有文化，人家写个到此一游也写得好看。哇塞，太好了，哎，无人机就从这个地方就蹭就一直出去。现在比古人好处是可以用航拍的这个视角，我不知道古人是怎么样获得那个大的视角。对啊，想象，心象。对，就是古人画的很多画啊，其实现在要看他那个视角啊，应该是他悬在半空，看这个平远、深远、高远，那就是他想象的。我觉得有一种天坑的感觉，我有一种就是森然万象，就是怎么说呢？不好说恐怖啊，就是但是有一种，就是宇宙啊、荒古啊，它更让我有那种感觉，因为它山体的这个巨大的岩石啊，就给你一种特别强烈的这种能量感。天地玄黄，宇宙洪荒，就是千字文这八个字。古人有一个形容，就是说为什么这个地方这么多奇形怪状啊，说是叫造化小儿，唐诞中物，你知道什么意思吗？就说好像这个造化是一个造物主啊，是个儿童吃的那个糖瓜，嗯，那个糖，在随意你捏，捏就出来了，就像是一个造物主是个小孩，他随便捏，所以捏的奇形怪状的。就是说这里的山的形式就像造物小儿糖袋里边的那各种各样奇形怪状的那个糖瓜。你说这形容多有意思啊！是神仙的游乐园，哎，你看我看这个，我就特别想脚一跺，我欲乘风归去，我就特别有一种想，然后帮你现场做一个，哎、你们能不能你现场做一个，无人机模拟一个，我就假设我就在切，像个飞猪，美美的啊，找找，哎呦，用三个手动作大一点啊，好，往侧一点啊，
咔飞起来了，飞起来了，准备啊，三二一，走，飞啦！是你的灵体，对，这是我的魂，你的灵体向上了啊！好好好，带我上山顶了，亲爱的。其实可以拍一个，咱们四个方向都背靠背，四个方向，360度全穿帮。准备，走，佩佩你要穿啊，跟他们绕。然后那个他们俩拍完了，你们琢磨琢磨，给我找一地儿，我在哪儿也走一下，这样仨人就都有了。我爬树吧。嘿，我找了个拐棍儿，哎，这是谁给我留下的一个拐棍儿啊？拄杖而行，这就叫侧杖倚茂松。谢灵运当年应该就是这样的。对对对，谢灵运，你看。朱老师说了，谢灵运当年就这样了，咱们这窦灵运哈也来一个。走了哈。买了票了，文涛老师，明天几点呢？10:29。哎呀，我一想小点就要走了，我心中一阵伤感。卡基玛，小点，哭，伟杰哭。哎，这些啊特别吸引我，我觉得我天生的这个性格啊，就是喜欢这个山和水，永远都不疲劳。哎，这算是灵峰了，是灵峰。前面有杖，背后有风啊，这个我能拍。哎呦，我拍不进，我推到这儿我也拍不进。哎呦，太棒了！朱老师，你觉得雁荡山它最大的特点是什么？最大特点就是它下沉。当年有一个罗汉叫诺聚罗。诺聚罗他本身是一个大力士。嗯，然后他到了雁荡山，在大龙丘那儿，他坐在那儿之后呢，每天仰望着那个瀑布，然后得到佛祖的提示，说何必仰视，潭下水同。然后他在那一刻就顿悟了，从那一刻开始，他变成了静坐罗汉。
丘是一个低洼的水池，它叫丘。所以到这儿的人，包括谢灵运这些人，他们又是在外面遇到一些挫折。对，到了这儿，你又遇到这样的一个深谷的状态，这两个一吻合，它就产生一种，哎呀，那我就放下吧。所以你就开始思考，哎呀，水往低处流，我为什么要逆水而行？我为什么一定要山高人为峰？嗯，我就躺在这个谷底休息休息吧。嗯、谁能争过水呢？是吧？对。这个叫什么呢？左边的这个叫倚天峰，右边的这个叫灵峰，他们加在一起呢，我们叫它合掌峰。晚上你看它的时候呢，它又变成夫妻峰了，它又变成一个爱情故事了、哦、是吗？你再换一个角度，它又变成悟道的一个、呵，你看这个台已经长成像毛茸茸的了都、好舒服、你摸。对，特别舒服，让人给人感觉绒绒的。小弟绿毯、这真是变成绿的织毯了。当年朱自清写过一篇文章，绿是在温州写的。哦，怪不得温州这个绿啊到处都是。哇塞，快这儿，你看这么多这长虫。其实真的有点像虫的感觉。对对对，好多脚，长虫。长虫，你怎么不知道它可能是真的，是吧？它可能今天在这，待会儿就往上爬了。活了，对，咱们晚上走了，它就唰爬上去了。你看这多有动感，是吧？